Hello，大家好，我是小陈。我们今天来修一个开关电源。这个开关电源呢是 TI2494的开关电源。它这个开关电源呢是带这个 PFC 电路的啊，和普通的有一点点区别，但是呢修起来是大同小异。那么我们一起来维修一下。好，按照我们以往的方法呢，对这个电路板呢要进行一个初步的测量。测量之后呢，没发现什么问题。然后打算上电啊，来测试一下。上电之前呢，我们把这两个13007两个开关管把它拆下来啊。我们首先来检查一下这个 PFC 电路正不正常啊。好，我们把这两个开关管拆下来之后呢，上电测了一下这个 PFC 的输出电压是正常的，380伏没问题。那么我们下一步呢就要检测一下这个芯片，因为它这个电路呢，芯片的供电呢是自激震荡之后才供的电啊，所以说呢，我们用可调电源给这个芯片加一个电，我们测一下这个驱动啊，测一下这个三角波，以参考电压。没什么问题呢，我们再来装管啊。当然还要检测一下这一块电路啊，这一块就是自激震荡的一个电路。好，这边我用可调电源给它通上了一个12伏的电压，我们来测一下啊。12伏的电压正常。基准电压也正常啊。那么我们用示波器啊来看一下这个驱动。好，我们的示波器接上去了啊。我们首先看这个第5角，1、2、3、4、5啊，它这个是正常是有三角波的啊。大家看这个示波器上是没有。那么我就怀疑这个芯片坏了啊。虽然它有这个基准电压出来了，但是这个芯片可能有问题啊。我们就直接代换个芯片来试一下。好，这边的芯片我们已经更换完了啊，我们再来通电测一下啊。直接用示波器测啊，我们就不测这个基准电压了。我们首先测第5角啊，1、2、3、4、5啊，我们可以看一下，现在这个锯齿波就有了啊。那么我们再测一下第8角，6、7、8。好，方波也有了啊。那么第8角和第11角是输出啊，9、10、11。哎。但是我们发现这个11角没有输出啊。那么像这种情况呢，我们要查一下这个11角的外围电路。好，我再找了个图子，好说一些啊。怎么查呢？我们刚才测这个第8角有这个输出，第11角没有啊。那么这个芯片的话，又换了新的，应该不可能有这种坏的现象啊。说几率比较小啊。那么我们现在要排查一下外围电路啊。我们看一下这个外围电路呢，它是绕到这个3极管啊，然后通过这个推动变压器去控制这两个管子的。那么我们着重查一下这几块电路，这有几个管子啊，2个管子啊，4个二极管啊。好，刚才说的2个管子，4个二极管就在这个位置啊，我们就来测量一下啊。我们首先测二极管。二极管是没问题啊。哎，这个3极管好像有问题啊。这2个3极管好像都有问题啊。那么我们再路测不准的话，我们把这个管子拆下来测量一下。好，这2个管子都拆下来了啊。型号是的 C1815啊，应该是一个 NPN 的3极管。啊，这确实是已经损坏了啊，已经短路了啊。哎，这个也损坏了啊，2个损坏了啊。那么我们把这个管子换了之后呢，再来看一下这个驱动。好，我们换好管子啊，我们再来测这个第8角驱动。啊，是有的。那么我们再测一下这个第11角的驱动。啊，和第8角这个驱动是一样的啊。那么证明这个驱动这块是没问题的啊。那么我们下一步呢，再来检测一下这个自激震荡电路啊。这个自激震荡电路呢，就是这一块电路啊，就是这些二极管啊、电阻啊、这些电容啊这些东西啊，也没有什么方法，就是一个一个的测吧。就是这一类东西啊，我们测一下看有没有明显损坏的，用外表直接可以测出来的啊。经过刚才测量呢，发现确实是有问题啊。这个电路呢，每个管子
前面的这块电路是相同的，也就是说这是一个对称电路啊，我们可以对比测量。我们首先测出这个二极管啊，大家可以看一下，是567，我们测这个二极管呢是123，那么这里肯定是有问题。然后还有这个电阻啊，这是一个2.2欧的电阻啊，测试没反应啊，这个2.2欧电阻呢在这里啊，我们用电阻档测是2.4欧啊，这个是没有阻值了，那么证明这个电阻和这个二极管可能是损坏了啊，我们拆下来看一下。好，我们拆下来测这个二极管啊，确实是已经损坏了啊，我们正反测的话都已经导通了啊。然后这个电阻呢，因为它的这不用看了，下面都已经炸了啊。我们拆下来看，这下面都已经炸了啊，这个电阻肯定是损坏了啊。好，那么我们把这个2个元件装上去，再应该就可以装这个管子试机了啊。当然还有这2个电容要查一下啊。看过我之前的视频的话，应该知道这2个电容是非常重要的。好，我们这2个电容检查了，然后呢，把这个开关管以及电阻二极管都装回去了啊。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啊！大家看我们修这个电源啊，按照步骤来，一步一步的去弄啊，当检查什么检查什么，一般的不会扎管啊。它这个是36伏的输出啊，我们开机，正常的啊，因为它这有 PFC 电路啊，串的这个灯泡它会亮一下啊。36.5伏的一个直流电，非常的稳定，36.54伏啊。这边这个指示灯也亮了啊，这个电源这里有个指示灯。好，那么这个电源呢，我们就成功的修好了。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大家好，我是小陈。我们今天来修一个电脑电源啊，这个电源的功率是1300瓦，功率有点大啊。这个电源的问题呢，这个网友说是没任何反应啊，我们来通上电试一下看啊。我们把这边插上电啊，插上电，然后我们接上这个检测仪啊。我们可以看它是没有任何反应的啊。那么我们拆开看一下看。我看了一下这个电源呢，应该是他自己拆过的啊，不知道有没有维修啊，是只拆了看了一下啊。好，这个电源呢，我拆开了啊，我大致的看了一下呢，发现这里有一个热敏电阻是炸了啊，看到没有？然后呢，我测了一下这边的管子呢是短路的啊，我们可以听一下，这是蜂鸣档啊，是短路的。那么我们进一步来把这个板子全部拆出来吧。好，这个电源拆开了啊，我看了一下呢，是没有修过的啊，没有任何地方动过的。但是这个 PFC 电路的这几个管子呢，确实是已经烧了啊，这边是已经短路了。这3个应该是并联的啊，都短路了。这个 PFC 的控制芯片呢，在这一块电路上啊。那么我们首先把这个坏的管子给它拆下来。这个管子拆下来了啊，我们来测量一下。确实是已经坏了一个。好，我们把这个管子拆下来之后呢，这个是没有短路的地方了啊。我打算来上电来测一下这个5伏的待机电压啊，正不正常啊？这个5伏待机电压就是这个紫色的线和黑色的线啊。大家可以看，它从这个线一直飞到这里啊，也就是说我们这个辅电源啊正不正常啊？到这个2个引脚上面，这2个引脚上面啊，我们在这里测一下这个5伏的电压正不正常。我们来接上电啊。如果5伏的电压正常呢，再就可能啊，就只是来修一下这个 PFC 电路就可以了啊。好，我们通电了啊，我们用万用表来测一下这个5伏啊。是这个位置
哎，正常啊，这个5伏正常的啊，有5伏的这个待机电压，完全正常。那么我们再来，用这个来开一下机啊，开一下机看什么？来看我们这里这个驱动啊，就是测这个 PFC 管子的这个第1角和第3角啊，上面有没有电压？有电压的话，证明这个驱动也有啊。现在是0伏啊，我们来，我们先用这个万用表测一下，再用示波器来看波形啊。开机，哎，我们看这上面有12伏的电压啊，我们看3根管子是不是都有？这3根管子是并联的，应该一个没问题的话都不会有问题啊。正常，正常啊，都有12伏的电压，那么这个驱动应该就没问题啊。可能的话就只坏了这一个管子啊。当然，这个主电部分有没有问题呢？现在呢我也不知道啊。那么我们现在用示波器来测一下这个管子上的波形。好，我们现在接上示波器了啊，我们再来通电看一下这个驱动波形啊。好，已经开机啊，我们测一下这个波形。啊，我们看这个波形呢是非常的正常啊。大家看这个占空比非常的大啊，这个原因呢就是因为它这个输出的电压呀，因为它这个没有 PFC 没有开关管嘛，它输出的电压只有300伏，那么这个PFC 的这个控制 IC 啊，它就把这个自动把这个占空比调大了啊，用来升高这个后面的电压啊。那么像这种情况呢，我打算把这个管子啊，它这3个管子是并联的嘛，它不是有2个是好的吗？我打算装2个回去啊，我们再来开机试一下整个电源能不能正常工作啊。那么如果能正常工作呢，因为可能就只坏了一个管子啊，然后呢还有一个保险，还有一个热敏电阻啊，这些东西。很遗憾了啊，刚才把这个管子装上去呢，一开机呢又烧了一个啊，3个管子只剩1个是好的了。我们大家来看一下，这是坏的，这是坏的啊，这个是好的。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个问题呢？后来呢，我又仔细的查了一下这一块这些驱动电阻啊，这个之前也测量过的，也是没问题的。我们再查了，还是没查出问题出来。这个板的应该是不会有问题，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用这个示波器测驱动呢也是没问题啊。刚才炸了管之后呢，我把这个管子拆下来又测了一次驱动，同样的还是没问题的。那么呢，我就仔细的回忆了一下我的这个检修思路啊，我发现我忽略了一个东西。忽略那个什么东西呢？我给大家来看一下啊。大家看啊，我之前第一眼都看到这个热敏电阻啊烧坏了啊。但是呢，这个热敏电阻呢，正常情况下它不会影响到这个炸这个 PFC 的管子啊。后来我研究了一下这个电路呢，发现这个炸管子啊，很有可能就是这个 PFC 这个热敏电阻啊引起的。为什么这么说呢？我把这个电路图画下来了啊，我们来分析一下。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PFC 的大致电路，就这个意思啊。它这个 NTC 的放到这个位置啊，它有点怪啊。它放到了这个位置啊，正常我们把这个 PFC 的这个 NTC 来放这个位置啊，把这个 NTC 放到前面呢，或者放到这个交流电上面呢就更好。那它放到这个位置有个什么问题呢？当我们把这个开关管摘掉测的话，测这个驱动啊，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占空比是非常大的。我刚才说过啊，就是因为它没有进入反馈啊，因为正常的话，我们这个电压大概380伏，它反馈到这里来，那么这里就输出一个合适的占空比。那么当检测到这个电压低的话，它呢会使这个芯片呢输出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占空比的一个这个驱动信号。那么当我们这个管子拆掉之后啊，由于这里肯定不会升压嘛，所以说它就这个占空比就非常大。那么当我们把这个管子装上之后呢，一开机呢，一个管子又炸了，是什么原因呢？就是因为这个 NTC 电阻啊，它的阻值变大了啊。后来我量了一下啊，等会儿给量给大家看。变大了会有个什么情况呢？就是说我们在一开机的瞬间，这个 PFC 开始工作的时候，一工作由于这个电阻的阻值变大之后啊，这个电容上面的压降就比较大了啊。正常啊，这个阻值比较小，可能就几欧或者10欧左右。这上面呢有个380伏，它马上反馈回来啊，这里又调了一个合适的占空比。那么由于这个 NTC 电阻啊阻值变大呀，导致这个上面电压下降。
从而反馈回来呢，导致这个芯片呢输出的这个占空比非常大的这种驱动波形，就导致这个管子炸了啊，应该就是这个原因啊。现在呢，我们把这个 NTC 电阻拆下来，我们测一下看多少欧了，然后呢，我们换一个小的，换一个正常的，我们再来测试一下。好，我们就再度测一下这个 NTC 啊 ，NTC 就很简单，测这个二极管的负极和这个电容的正极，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首先用二极管档，我们测啊，这个 PFC 的这个二极管在这里啊，我们测一下啊，这个黑表接的是负极，我们再用电阻档测一下这个电容大电容的正极啊，就这里或者是这里啊，都是一样正极。大家看这个 NTC 烧坏之后呢，已经有了445K 的阻值啊。那么就是在我们 PFC 工作的时候，它这个升压的电压呀没有加到这个电容上面，导致了这个反馈回来呢，还在让这个开关管呢在工作在一个这个高占空比的一个状态下，所以说这开关管呢就马上损坏了啊。好，由于这个 NTC 呢是已经烧坏了，也无法完整的拆下来啊，在拆的时候呢就已经成两半了啊。但是呢，我们还有一个方法啊。我们同样啊，我们再测这个二极管的负极到这个电容的正极，如果刚才那个阻值已经消失了，成了开路状态，那么说明我们刚才这个40几 K 的这个阻值啊，就是来自于这个 NTC 啊。因为什么呢？因为假设我们这个 NTC 如果完全断路之后啊，我们之前测那个5伏就是负电源，它是不会工作的。因为这个负电源它这个负载比较轻嘛，到这个电容上面它还是能来电，所以说呢，这个负电源还是能工作啊。我们再测一下这个二极管的负极到这个电容的正极，大家可以看啊，我们测的话已经是开路状态了啊。那说明什么问题啊？说明就是这个40几克的阻值来自这个 NTC。那么像这种情况呢，我们还给大家来验证一下啊。我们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再来通电，我们看这个5伏有没有，肯定是没有的啊。好，现在我们通上电了啊，我们可以来测一下这个整流桥这里的啊，这个电压是正常的，311伏。我们测电容上面就没有311伏了，那么我们这个5伏呢，肯定是不会有，是不是啊？5伏现在是没有了，因为我把这个 NTC 拆了嘛。那么我们再装一个 ATC 上来，再把这个开关管装上来，来试一下看还炸不炸。好，这边大家看啊，这个管子已经装了一个啊，因为烧了2个啊，本来烧了一个，被我搞烧了一个。然后这个热密电阻焊在反面啊，我们再来上电测试一下。我们开机，好不好？就在这一下了啊，别给我炸了啊！开机，哎嘿，好了，看到没有？啊，我们把这个线插上啊，它带了这个线，我们给它插上。好，它带了这个模组线，我们给它插上了。我们再来看一下啊，所有的电压都正常，负12伏有，正12伏是12.5伏，5伏还是 B5 伏 ，PG 220毫秒，正5伏，正12伏3.3伏，啊，非常的棒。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陈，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开关电源中的启动电路啊，就是我们通常说的启动电阻。那么当这个开关电源不起正的话，我们第一个要检查的电路就是这个启动电路啊。这个启动电路就和我们汽车的这个启动马达一样，它是担任了一个电源最初的一个启动的作用。那么我们来看一下，一般的开关电源中呢，启动电路有3种形式啊，我分别画了3种啊，1、2、3。这个使用频率呢也分别是第一种用的最多，再就是第2种啊，还有第3种。那么我们来看一下第一种啊，第一种呢就相对来说比较简单啊，直接通过这个220伏整流滤波的311伏的这个直流电啊，通过一个300克左右的电阻啊，当然这个电阻有时候有的大，有时候有的小啊，这个具体我们不管了，当然它这个电阻肯定不会很小啊，对这个311伏进行限流啊，然后加到这个电源芯片啊，电源管理芯片，我们不管这个管理芯片是个什么芯片啊，它都有一个启动角啊，或者是这个供电角，那么加到这个角啊。那么由于它被电阻限流之后呢，它这个电流呢非常小啊，带载能力非常差。那么当它这个电源启动之后啊，当这个开关变压器震动一个周期之后啊，震荡一个周期之后呢，那么它的就有一个刺激扰阻给它提供一个持续供电啊。
那么我们再看第二种啊，第二种呢，它实际上就是一个半波整流啊，它从这个220伏的交流电啊，在这个整流桥之前啊，311伏的整流桥之前呢，通过一个电阻限流之后呢，然后通过一个二极管整流，直接加到这个芯片的启动角啊，和这个原理一样。然后第三种呢，这个呢就有点特殊啊，它呢是直接这个220伏的一根线上通过一个电阻啊，这个电阻大概也是100K 左右啊，100K 左右。那么直接加到这个芯片里面，那么很多朋友就问啊，这个芯片都是工作在直流状态下，为什么它这个交流直接加到这个芯片里面呢？这个芯片会正常工作呢？其实这个也是一个整流电路啊，我把这边这个整流桥画出来了，我们看一下它这个电流的方向啊。那么当这个，假如说我们上端是 N 啊，下端是 L 的话啊，那么我们 L 啊这个电流，当这个负半周来的时候啊，就从这边走啊，从这里走啊。通过这个芯片之后啊，通过这个芯片内部的这个 D 啊，它这个 D 和这里是通的啊。大家知道这个芯片内部它这个电流是可以这样流过来的啊，它从这个正极流向负极啊，就和我们这个电池串联一样啊。我们这个电池串联之后，是不是它这个电流可以从这里这样从这个里面又流回这里，是不是？这个是一个道理啊，它从这里流进去，从这里流出来之后呢，就到了这个地线啊，这里都是地线，实际上它是通的啊，只是说没画在一起。那么通过这个二极管这一个单向导通作用啊，然后回到另一端啊，那么这就形成了一个也是整流啊。当然这种整流方式呢，在之前看过我这个讲那个背压整流的那种视频的话，就比较容易看懂啊。实际上这就是也是一个半波整流，和这个是相类似，只是它省略了一个二极管，然后它的这个结构啊稍许有点不一样啊。好，那么刚才说过啊，这个开关电源的启动电路啊，就是在这个开关电源没有震荡的时候啊，这个维持电压没有出来的时候，给这个芯片提供一个工作电压啊。当然它这个电流非常小啊，不足以带起负载啊。当它这个开关变压器震荡一个周期之后，这个次级扰阻产生电压之后，再用过二极管整流滤波对它持续供电。那么我们现在考虑一个问题啊，假如说我们这个电源已经启动之后，那么我们这个启动电阻呢还有没有用呢？就是还需不需要啊？我们可以来给大家做个试验啊，我们来看一下。好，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这个试验电路呢，给大家搭好了。我用了一个电动车的一个开关电源的电路板啊。那么这两个夹子啊，就是我们测量这个输出电压的啊。到时候看一下这个万元表啊，有没有输出啊？然后这边是220啊，然后大家仔细看一下这个位置啊，这个位置呢，我是为了给大家便于演示，把这里这个角用一个铁丝引出来了啊，这就是一个启动电阻。那么我们就先把这个启动电阻接上去，我们把电接上，把这个电源启动起来。我们看一下这里有输出啊。那么等启动起来之后，我们用剪子把这个铁丝给剪断，就是把这个启动电阻给断开，看这个电源能不能正常工作啊。好，我们来开始试验啊。我们首先通电啊，大家可以看啊，这个电源指示灯已经亮了啊，这个万元表上面显示是74.5伏啊，这是一个60伏的充电器啊。那么我们现在把这一块啊，给断开啊，大家不要学我一样用这个手摸这里啊，因为我现在用的这个格力变压器啊，我这摸一根线是不会电人的啊。对啊，上次给大家演示过啊。我们现在就是把这个地方啊，把它断开啊，断开的话看可不可以，这个电源还能不能工作啊？我们用这个烙铁把这个地方焊开啊，大家可以看啊，这个启动电阻啊和这个铁丝已经完全断开了啊，大家可以看啊，这个电源照常在正常工作啊，同样不会，这个电压不会降啊。所以说这个启动电阻就只是在启动这个电源的一瞬间呢，使这个芯片有这个供电，让它启动一个脉冲电压输出，使这个开关变压器震荡一个周期，然后这个维持供电呢就是这个二极管啊，这个二极管提供一个维持供电，通过这个小电容滤波之后，这个芯片提供一个持续的供电啊。当然我们现在断开电之后，如果不接上这个启动电阻的话，我们再通电的话，这个电源是不能启动的啊。我们来试一下啊，我们现在把电源关掉。我们现在电源关掉了啊，这个电容在放电，等这个电压降下去啊。好，这个电容降下去了之后，我们现在再插电啊。我们插电啊，这个电源不能启动啊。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是有电压的啊。我们亮一下这个220啊，不是说没插电啊。
我们看一下这个指针腕表，这里是有电压的啊，220啊。我们量这个夹子这里啊，这是有220伏电压的啊，看到没有？那么它现在是不能启动的啊。我们把这个电源关掉之后，我们把这个启动电阻再接上去啊，我们再通电啊，大家可以看啊，这里已经启动了啊。同样，我们再把它焊开也可以啊，焊开也可以，它同样可以正常工作啊。这就是一个启动电阻的作用啊，它就是起个启动作用。当然，我们这个电源不启动的话，我们第一下要检查这个启动电阻啊。那么这个启动电阻的位置在哪里呢？就按照我之前刚才给大家说的这个电路图去找一下啊。通常它的个头比较大啊，你看这个个头比较大，然后呢，这个组织呢比较大啊。好，那么本期的视频呢跟大家分享这里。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陈。我们今天继续来看这一块 IRC 协正的开关电源电路板。好，我们上个视频呢，就是了解了这个电路板的一个工作的结构啊和工作原理。那么我们今天就来修一下这个板子啊。这个网友寄过来的时候放了一张纸条啊，他是说可以上电视，然后呢就是有300伏正常，然后就是输出没有。那么我们现在就来上个电啊，看是不是他说的这种情况啊。这些主要的地方啊，我都已经测量了，没有短路啊。这里就不给大家演示了啊，之前的视频呢都给大家演示过啊，什么开关管呐、这个大电容啊、整流桥啊，包括次级的这些输出的啊，这些关键的地方的测短路的地方我都已经测过了啊，节约时间啊，这里就不给大家演示了。然后我们测试没问题，我们就直接上电。我们开电啊，我们首先测一下300伏啊，看有没有332伏正常。那么我们测一下输出啊，随便测一个位置啊，这边的电容都是没电的啊，我们就找这边的这个电容去测啊，都是没有电的啊，说明这个电路就没有工作。好，那么我们刚才测量的这个300伏正常，但是这个电源呢是没有输出的。那么我们知道这个开关电源要想正常输出的话啊，首先呢就是这个开关管要震荡。那么这个开关管震荡呢，条件呢就是它的这个控制极有驱动信号。那么这个驱动信号来自哪里呢？按我们这个塔基式的开关电源工作原理，它这个驱动信号来自于这个芯片。那么这个芯片呢，它最基本的一个工作条件就是供电啊，没有供电它肯定是不会工作。那么大家知道这个电源管理芯片它和其他的芯片不一样啊，它是在最初的时候是没有得电的，因为我们这个持续供电它是没办法工作的。那么我们在它的第一次得电呢，它是有一个启动电压。那么这个启动电压哪里来呢？就按我之前给大家拍过视频，这个启动电路的特征啊，一般从这个220通过二极管整流，或者通过这个300伏的这个电容上面通过串接电阻啊到这个里面去啊，这个电阻一般呢都比较大。那么当我们在没有这些图纸或者查不到资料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根据这些特征来寻找它的这个启动角。那么我们根据这个电路板上看啊，我们首先看这个电阻比较大的，一般是1兆欧左右啊，这里呢就有3个啊 1.5 兆的电阻，然后这里呢也有3个 1.5 兆的电阻。那么这些电阻呢，它还有一个特征，它是连到芯片，而且呢它有一端肯定是和这个300伏的电容的正极是有联系的啊，所以说我们通过这个特征呢，我们去测量一下它是不是和这个300伏的电容有连接啊。我们用这个封面档，这一点呢是电容的正极啊，我们去测这个电阻这里啊，大家可以看啊，这个300伏的电容的正极是连到这一块，然后通过这几个电阻啊，然后通过这一系列的电路啊，最后进了这个芯片。当然我们没有资料，我们不知道哪个角是启动角，那么我们很简单的办法，我们就把这几个元件一个个查一遍嘛，是不是也是非常简单的啊？我们再看一下这边有3个电阻啊，这串联的，我们也可以测一下是不是和这个300伏的电容啊相连啊，也是的。那么在我们没有资料的话，我们可以把这几个电阻啊，包括这有几个二极管啊，这都是直接接到这个高压啊，接到这个芯片里面的，肯定是与启动有关系的啊。包括这里，我们把这几个电阻查一下，因为我们没有资料，不知道哪个角是启动角，我们就按这种办法呢，可以排除这个是不是启动电压的问题。好，那么我们现在就来测一下啊。好，通过我刚才的测量的这些电阻啊，包括这二极管这一块，反正都是以这个电容的正极和这个芯片有联系的啊，这一些电路的大电阻都是没有问题的。
那么我们现在要考虑下一个问题了啊，我们就假如说这个芯片正常工作了，那么我们要考虑它这个驱动输出的到这个开关管的控制器，它中间是有一些小电阻这个二极管的，那么我们要查一下这些元件啊，也就是说我们假如说这个芯片有了输出，但是由于我们中间这个线路断了，那么它不能到达这个开关管的控制器，那么肯定这个电源是不会工作，那么我们就查一下这一点东西。好，我刚刚查了一下这几路驱动啊，一共有3路驱动，其中一路呢是到这个 PFC 电路的驱动啊，这里是这个PFC 的开关管啊，大家可以看这有小电阻，有这个二极管啊，是没有问题的。然后这里有2路，因为它有2个开关管，一共是3路驱动，这个中间的这些元件呢是都没有问题的啊。那么我们下一步要怎么修呢？那么我们这个芯片的启动电压啊，这些电路没有问题。然后这个芯片的输出的驱动到这个开关管呢是没有问题，那么我们还要查一下这个芯片的一个持续供电的这些电路有没有问题。为什么要查这个呢？我们以免是这个启动的一瞬间，这个芯片工作了一下，但是由于这个持续供电电路有问题呢，导致这个芯片不能一直工作啊，从而就没有输出。那么所以说我们要找一下这个持续供电电路。那么像这种我们没有资料又怎么找呢？也告诉大家一个经验啊，我们把电路板翻过来。我们看一下啊，这个周边呢有2个电解电容，通常我们这个供电呢，它是需要这个一个比较波形比较好的一个直流电啊，来给这个芯片提供一个稳定的工作电压。它们会有这个电容进行滤波啊，有的有2个，有的有3个，而且这个供电端呢到了这个芯片的附近，它还会有一个贴片电容来进行一个滤波的。那么我们根据这个原理呢，我们可以找一下啊这个芯片的供电角啊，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电容的正极呢在这边啊，这个电源的正极呢在这边，那么我们反过来啊，这个电容的这里标的有的正极在这里，那么我们可以根据这个线路跑一下啊，我们可以看啊，这个图标是二极管啊，这里有一个二极管整流过来正极，再通过一个二极管，我们通过到这里啊，这里一个电阻，这个电阻一般的话应该是很小，我们用风鸣档测一下是可以响的啊。然后这里有一个 GD12， 那么这个 GD 的应该是一个稳压二极管啊。我们再过来，刚好到了刚才说的这个电容的一个正极啊，上面嘛是正极，然后通过这里啊，大家可以看这里有很多小贴片电阻啊，这个小贴片电容啊，小贴片电容滤波，然后加到这个芯片的第1、2、3、4、5、6啊，这里有一个小电阻。那么证明这个第6角是供电的，那么我们可以测一下这原路的一个元件啊有没有一个断路的情况。我们可以测到这里啊，大家可以看，这是没问题的。那么我们再测一下这几个二极管有没有问题，二极管有没有开路或者短路，这是没有问题的啊。这里还有2个二极管。那么这个持续供电电路也没有问题啊，我们来测一下这个稳压二极管有没有短路。那么如果这个稳压二极管短路的话，肯定也是不正常的啊。这个稳压二极管呢也没有短路，也是正常的啊。好，那么修到这一步呢，我们下一步应该是如何修呢？因为我们查了这个芯片的这一些电路呢都是没有问题的，那么我们是不是在怀疑这个芯片有问题呢？好，那么由于时间关系呢，我们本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我们下个视频呢接着来维修。